药物驾驶造成的交通危害案例，可能比你我想象中还要多。趋势民意调查发现，有多达35%的驾驶几乎每周都有服用至少一种可能造成危险驾驶的药物，但药驾的观念却并未在民众心中普及。台北市联合医院针对交通安全药物分4等级宣导，近期也与台北市药师工会合作，将重要概念带入社区药局，希望能够提醒更多驾驶人药物与道路安全的重要性，保障市民安全。不是只有酒会影响到，还包括很多的，比如说安眠药啊，那刚才黄理事长也提到很多的相关的，比如说相关的药物，不是只有会影响到中枢神经的判断，还包括可能视觉啊、感受啊等等都会下降，那这些用药的安全，那相关的人如果因为有这样的药物的作用，那开车上路就相当的危险。那不过在去年呢，去年台北市卫生局开始办这个所谓交通安全用药的一个宣导计划，那我们当然透过我们的强力的支援，就是我们的台北市立联合医院萧总院长这边带领的团队来执行这样的计划。当然不是只有我们联合医院跟卫生局就可以的，还是要透过我们台北市药师工会的各位伙伴，各位药师的社区药局的协助，那才有办法来执行这个计划。那我们培训了非常多的这个所谓安全用药安全的一个宣导的一个讲师，那透过这样的教育的活动，我们希望广泛的宣导给我们的市民朋友知道，不是只有酒才会影响到判断力，才会造成酒驾，相关药物的使用也非常的重要，因为用了药之后可能会影响到相当相当多的层面，会让人的判断力下降，会让人的感受会变差，那这样子可能会造成无法挽回的交通事故的后果。如果我们好好的做好这一件工作，当时我记得我走神经外科医师的时候，当时大家想说全国神经外科医师没有多少人，那时候我考上专科医师的时候，嘉义林中和光安家会就5000万台币，先去你去跟他签约，你愿意下嘉义去服务，那到了这个酒测做得很好的时候，神经外科医师几乎快失业，真的是快失业。那我觉得如果能够让这个交通的用药安全做得好，我觉得神经外科还是有很多领域可以做的。那也非常的感谢卫生局全力的支持，让我们能够实施这个工卫计划，那让今天这个议题能够一直往前迈进。台湾服用药物造成死亡，是我们台湾在交通意外死亡占第八名，每年应该有3000多位。但要使用药物又开车造成死亡，应该占了10%左右。所以每年在使用药物开车应该死亡的部分有300多人。过去政府对服用酒精类有大量的宣导，一般的民众都知道酒后不开车，但服用药物开车，政府在这一方面的宣导，我认为做得还不够彻底，所以非常感谢我们台北市卫生局，还有联谊中心，还有台北市药师工会，针对民众使用药物不开车，可以召开记者会。我们把药品分成0到3级，所以有安全的，也有危险的，包括刚才提过的一些精神科的用药，或是一些镇静安眠的用药，甚至有些眼科用药。各位如果有点过散瞳剂，会知道点了散瞳剂，大概那天绝对不能开车，整个是一片模糊。所以很多药物都会影响我们的生理。当然也可能影响到你的开车，影响到自己的安全，影响到行人的安全。所以我们希望这一次能够重视在药物治疗下，药物治疗下怎么样是能够安全的驾驶，怎么安全的驾驶。那也希望说让我们的药师能够成为健康的守护者。那分级的定好了以后，我们培养了一些种子的老师，他们到各个场域去演讲的时候，我们希望把这个药驾的概念能够升值到民众的心里去。
所以当然靠人和医院应该不够，而我们谢谢卫生局他全力的 support 这样子的这一个计划。那我们未来我们希望能跟药师公会合作，我们能够培养更多的种子的训练的老师，让他们可以到深入到一般的民众去喂教，包括其实65岁以上，我们现在台湾在开车的民众其实是年纪还蛮大的，有一些人可能他也有慢性病，所以他们可能不懂得这个药品在分级的一些概念，所以我们希望把这些概念能够深植民心，然后一代一代的这样传下去，也是希望是说跟药师公会合作以后，我们能够让这个药师成为我们是全国民众健康的守护者。近年也发生过因为驾驶服用具有安眠的药物又上路，造成无辜民众损命的事件。面对长期驾驶交通工具的民众，在领药时，药师若能进行详细专业的卫教，期许能避免药物带来的隐性伤害，并扩大全国民众相关危机意识。记者温俊台北报道。